讲到围炉妹，就爱食长年菜。不过南部人甲北部的长年菜是无共款的哦。北部是食挂菜，南部食飞灵仔。不管是倒一种，拢有久久长长意思，代表长岁寿。热闹的菜市啊，大家拢来买过年用的食材。过年围炉，真侪人厝内拢会传长年菜。不过大家年年过年食长年菜，煞不一定知影，其实南部北部长年菜无共款。咱拢是用挂菜啦，因为挂菜吼，伊的叶啊吼较大片吼，啊较长吼，啊象征着长寿啦。挂菜吼，咱若愈煮愈香愈甘甜吼，这是代表着一个靠近甘来的。遮南部吼是即个过年拢食飞灵仔菜，长岁寿吼啊孝公嘛。北部的是长年菜，就是挂菜吼啊，即有咸嫌少的，啊是无嫌少，拢叫长年菜。啊，这白莲吼，南部用白莲叫做长年菜，吼啊，爱规长吼，叫做这种的卖较好，因为这个量会较大，吼，南部甲北部的量拢加较大，安尼吼。加几成？加超3成。热水穿烫很容易会苦，所以我们都是冷水丢下去穿烫。长年菜安怎料理较好食？来到厨房，若煮挂菜会杀过，再搁放入去另外一鼎鸡汤来控。总铺师也讲，南北长年菜除了有分挂菜甲飞灵仔菜，煮法嘛无共款。挂菜啊，其实咱爱开时间，爱豆豆啊控，爱放一寡鸡汤，因为挂菜吼淡薄会苦会涩，所以拢会放鸡汤啊，放一寡香料啊、姜啊、豆豆啊控，吼控互有味，控互烂。吼，看互软，安尼才会使食，但是爱规条豆豆啊来食。就南部用菠菜，其实较简单，就小可杀一个，吼，混一下豆油啊，混一寡酱料就会使食。长年菜有人讲叫过年菜，也有人讲团圆菜、平安菜，不论挂菜也是飞灵仔菜，因为这两项菜叶啊看起来同款长长。过年食长年菜，拢是希望久久长长，讨一个食饱哩的好吉兆。记者杜君和新店报道。